一、牛顿第二运动定律，车子滑动前后绳子张力的变化。我们将轨道倾斜，平衡滑车在滑行时的摩擦力，然后将质量为100克的滑车放置在轨道上，另一端用细绳与橡皮筋连接100克的砝码，放手让滑车启动。此时整个系统的质量是100克加100克等于200克等于 0.2 公斤，受到砝码的重力100克重等于 0.1 公斤重等于 0.98 牛顿的力，由 F 等于 ma， 0.98 等于 0.2 乘以 a， 可得加速度为 4.9。我们可以看到，在还没放手时，橡皮筋的长度较长，滑车开始运动后，橡皮筋的长度缩短了。这是因为在放手前，绳子的张力支撑垂挂的砝码，此时绳子的张力是 0.98 牛顿。放手后，整个系统开始加速运动。对滑车而言，绳子的张力 T 拉动滑车，使滑车以加速度 4.9 运动，而滑车的质量是 0.1 公斤，所以放手后绳子的张力 T 等于 ma 等于 0.49 牛顿。放手之后，绳子的张力变小，橡皮筋就缩短了。二、牛顿第二运动定律，改变滑车质量。我们将总重100克的滑车放置在轨道上，另一端用细绳与橡皮筋连接100克的砝码，放手让滑车启动。此时系统的加速度是 4.9，我们增加滑车的质量为150克后，另一端仍用细绳与橡皮筋连接100克的砝码，做相同的实验，放手让滑车启动后，因为质量变大，加速度会变小，此时系统的加速度是多少？此时整个系统的总质量是 0.25 公斤，仍然受到 0.98 牛顿的力，由 F 等于 ma， 0.98 等于 0.25 乘以 a， 可得加速度为 3.92。 施力不变，总质量增加，加速度就减小了。三、牛顿第二运动定律，改变砝码拉力。我们将总重150克的滑车放置在轨道上，另一端用细绳与橡皮筋连接50克的砝码，放手让滑车启动，预计算系统的加速度，由 F 等于 ma， 砝码受到重力拉力 F 是50克重等于 0.05 公斤重等于 0.49 牛顿，系统的总质量 m 等于200克等于 0.2 公斤，可得加速度为 2.45。 滑车质量不变，我们增加砝码的质量为100克后，拉力加倍了，但是对整个系统而言，总质量也增加了。放手让滑车启动后，滑车的加速度是多少呢？此时整个系统的总质量是 0.25 公斤，受到加倍的拉力 0.98 牛顿，由 F 等于 ma 的加速度为 3.92， 加速度变大了。
牛顿第二运动定律，改变砝码拉力，总质量不变。我们将总重150克的滑车放置在轨道上，另一端用细绳与橡皮筋连接50克的砝码，放手让滑车启动。此时系统的加速度是 2.45。 我们将一个50克的砝码从滑车上移至悬挂点，此时系统的总质量不变，仍为200克，而拉力加倍。放手让滑车启动后，滑车的加速度变为多少？总质量仍是0.2公斤，受到0.98牛顿的力，由 F 等于 ma 得加速度为4.9，总质量不变，施力加倍，加速度也加倍。